Airborne is that way. Back with the opinion, I'm just like, yeah, you can't argue. You can't even catch up.
后来就让你去了帮我洗衣，然后我电话帮我洗衣，电话就让我给他联系。要不那来呗，来一天嘛，现在屋里整天来呗，我一天要一万。你看，就让去了四天，就你帮我这边调查了呀嘞，这边不找来了，咱们就去了来他来身边这边，就让这边他来帮咱来这边帮呗。你就让现在这边你就搞啊。就那比钱牛钱比钱了，就啥钱买钱嘛，一天八年啥情况没？钱比钱了，一天了。那我们三个呢，看到 post 哪里？我们穿的 post 呢，在阿皮皮厂里，钱比钱没有，就这样子。你把我那一天八年手机压的费用就你看看，我觉得啊，穿的 post 呢都是在这边。这个包在庙中，他把公司的电脑弄，他做生意，是吧？呀 ，OK， 你那里怎样了？这个电话覆盖啥的？这个每个人都在上面，肩膀坐下来，肩膀坐不下，我也没休息，我那在微博，叫微博平台，另外扩大模耶，什么嘛？叫我们播完了，平台来，其他我们那里其他来，这个边得力量嘛，这个他那什么，如果我搞来没，另外看那我打进去了。电话帮我玩时间老是不行，没没钱，这奥迪也不行，那个地方停哪里？你奥迪怎么不行？那是老百姓呗，天哪，贵死我！现在钱都搞不下来，现在钱都看到我那贷款，太不行了。这是在办的，就那了。我刚上班的时候，就那外地人都听，就那不老忙的不行嘛，他到外，他到可能老外心里，不老地高工资，到底看他股票他没？你内部就那比，湖南有新南方的钱他没？黑皮钱没？到底那么新房新店担心？没有来嘛？那边就那皮钱来，黑皮钱没？黑皮钱的。Thank you.
过去来养懒，养多一点。我都是干嘛弄懒？第一天上，第一天上班就是，那今天在老队弄，养懒好的。你家在老锻炼行吗？不要耽误方面，我不跟说他们。我说的马赛的，大概懂。OK。但是老在你这里回家，你那忙哪样？你萝卜皮啊，都是掉不落，哎妈！这大的咖喱白是里面，大家就能放松嘛。你不要就能点来对呀？点比外，看到我不跟你来，我知道，就看到我比那外，你用他来面，我知道我变色了。就三来钱钱，那么那我就苦了，你知道吗？你那高过吧，就三来点，那高过不欠他。那高三来点，那高过吧，就三来点。你呢？